全是一个心态，叫天上掉馅儿饼。那个馅儿饼是谁啊？就是爸妈，从来没有想过说这个饼没了，自己的人生怎么办？想过吗？完全没有，没有任何的规划。我跟他说过我不想啃老，我说我们努力不想啃老就别我们努力，你努力你自己的人生去啊，你去找一个不啃老的男人啊，你去吸引那样的男人啊，你跟那样的男人在一起啊，那是你的婚姻观呀、啊、你所有的不能自洽都来自这一点。我不跟你结婚啊，但是我也不分手，你改哦，你改不好我还要嫁。分呢，让他成长啊，我也相信半年之内以他的条件能找到。你要的是什么？这是你变现你父母财产的一个重要工具，你们自己去想吧，不适合。谈恋爱的过程自己都说了，你看他那个心态，这不就是四五岁的小男生的心态吗？我打你了，我跟你吵架了，我不知道跟你怎么道歉，我就逗你一下，我再逗你一下，逗急了你跟我说话了，我们再抱在一起，亲亲抱抱举高高，又相爱了。您多大了？23。哎呦，对，还好小是吗？哎，还得在一起啊，20多年的习惯养成了，人家觉得没错啊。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我想说的是，任何的费用。伯文兄预测一下。其实这对年轻人最好的成长就是分手，可很遗憾分不了。双出。肯定是双出，这是在生活当中，这个女生啊还得再遇到点挫折真正退出在生活当中，今天不可能。男出女不出哟。嗯，你是希望的。对。今天肯定是陆琪老师被打脸。双出，因为女生现在还太弱了。来看他们自己的选择，请开门。啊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。哎呀，父母的爱啊把孩子都爱坏了。就说几句吧，一个成年人会把自己当成一个世界的中心吗？一个成年人会不顾及别人的感受吗？你自己琢磨琢磨，你成年了，没有人会把你当孩子。如果你心里还是孩子，就不要恋爱。如果你心里还是孩子，也不要结婚。长大了再做大人该做的事儿，好吗？有勇气跟他说再见吗？嗯，相处了那么长时间，然后我觉得通过这件事情，可能会让我再成长一些。然后我觉得，就其实这件事可能对我来说也是一件好事。真的希望通过这件事儿，你们俩都能成长了，那我觉得这段恋爱就没白谈，好吗？
加油，谢谢你，请回，请回，谢谢，请回。祝他们能够快点长大吧。再一次的感谢四位老师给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，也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